看一下这台挖掘机总共有多少个配件啊，可以搭配着使用完。这呢是一个叉子，这个叉钩呢可以卸出来啊，咱们看它的身高。这里呢是一个快柴啊，这就是一个配件。咱们还可以搭配这个挖斗，好，这是一个挖斗。挖斗以后，这是正常的啊，标准斗，标准斗咱们也可以，不想玩可以把它换下来。还有这个稍微有点紧啊，收一点，紧。还有这一种，这是一个松钩器啊，就是，来，这个也可以。松钩器。还有一个这个窄斗啊，这个是就是做沟渠的话啊，做那种水沟啊，内小外大是吧，用这个比较合适。还有这是沟渠的啊，挖沟渠的斗这样子。然后还有这个啊，还有这个就是可以在那个土里面，如果有石子的什么的，是吧？可以用那个耙，可以用那个巴拉巴拉。好，后期的话还有更多的工具啊，